發展商給優惠，冇有怕。自家兄弟為慶祝40,000訂閱，將於8月送出多重大擊賞。詳情請聯絡我哋嘅銷售人員啦。灣區置業首選自家兄弟。如果未订阅我们的频道的，可以现在订阅埋，按埋隔离个钟仔，咁就唔会错过啲影片啦。另外亦都可以上我哋 Facebook 咧，俾个 like 我哋，咁就可以喺 Facebook 里边睇到我哋嘅最新资讯啦。各位观众大家好啊，欢迎收睇自家兄弟频道，我系阿汤。嗱，今次咧我哋过到嚟去睇一个珠海位处于金湾三灶呢一边，系佳兆业嘅楼盘嚟嘅。亦都可以算是目前来讲佳兆业的楼盘当中算是相当好彩的一个，因为早前佳兆业的一系列负面新闻都没有影响这一款最终完工的状况的。我们之前其实都有来验过楼的，整体的质素其实都可以，不算是说因为个发展商财务上有问题等等而去进行一些可能偷工减料，又或者是卸住嚟起，结果令到整个质素非常差的状态。只能够这样说，现时佳兆业嚟紧还有多少个盘能够预期交楼，我们真的不知道。不过这个发展商的项目可能我们现时来讲真的不可以再推住。大家都知道它部分的项目是有停了工跟着有复工，但是在过去的半年可以说只要佳兆业这个品牌旗下的项目都有机会出现一些停工的情况。后来出现复工很多时候都是政府和了相关的可能承建商以至发展商三方一起协调了怎样去处理一个停工的情况以及资金怎样调配。因为毕竟呢不同的项目它自己对于个监管账户的资金里面怎样用呢是有不同的。所以如果有些项目呢本身个监管账户资金是完全稳妥没问题，基本呢就不会影响它未来的交楼。所以呢今次这个佳兆业的月峰可以说呢也都是属于在佳兆业即使出现了一些财困的问题，即是集团呢就明显是有事。但是现时来讲这个月峰整体的收楼情况完全没有问题，再加上我们之前都验过了楼盘的质素呢其实都算得上是可以的。那你说完全没有问题当然就不会了，但至少呢未去到一些所谓千疮百孔又或者真的财困而出现一些偷工减料等等的情况的。当然如果你本身过去这大半年都有留意着这个发展商的情况，你都会知道在中山这一边有个佳兆业的大都会问题是相当严重的。因为本身验楼去出售理论上是最安全，因为都已经去到可以收楼的状态，但是他卖了之后并没有拿钱马上去向银行那边赎回那个抵押，即是说他的整体的债权状况仍然是属于抵押给银行，但楼就卖了给业主，结果就造成没有办法网签这个情况的。在制作这条影片的时候我都特登有再去翻查一下现时佳兆业大都会的最新资讯和情况，即到底有没有一些单位就已经是成功网签。我就见到有频道说有客户成功网签，不过花费的气力是相当之大的，即要不断去打去一些政府机构那里去投诉等等，最后才可以逼到发展商给他们网签。我估计就是发展商亦都是为这一些做得最劲的业主就是腾出了资金然后就去解除了个抵押的。所以你说是不是可以全面大幅地去做呢？我听回那个影片里面的讲法应该就是逐个逐个 case 去处理的。无论怎么好，正如我们刚才片头所说，其实佳兆业月峰这个项目是近年佳兆业的所有项目里面都已经是比较好彩的一个，至少现时都能够如期收楼，而在园林等等的部分也都没有出现一些所谓大问题。正如我们早两天其实都出过影片，现时我们有一些情况就会是针对某些项目我们觉得个工程进度不太妥当，我们就不再推售，也都有一些 case 可能会针对个发展商的楼盘我们暂时是不会推售住的，始终在充满风险的一个可能性之下我们也都不希望买家们是蒙受损失，更加期望就是就算你本身不是我们的买家纯粹看我们的片的都能够透过我们
各个楼盘的回访，又或者去看清看错每一个楼盘发展商的真相，了解到到底哪些项目是属于存在风险，继而为自己去避险的。当然有些人就会说，如果你不想买中这些楼盘，在目前来说不会买楼就行了。的而且确你完全不买楼就当然不会有机会出现这个情况。但是大家都知道，本身国内现时来讲的而且确呢亦都是有一些项目呢是减了价几底的。咁但是在底同埋安全收楼的两个选项之间能够攞到一个中间的平衡点，即是说既有减价但是呢知道个楼盘亦都是很安全，甚至乎已经是现楼的话，咁呢啲咪就是最可靠的一个选择咯。在任何一个市况之下呢都有人想捞底的。咁但係捞底都要捞得安全可靠，最后呢能够收到楼，咁你嗰个买返嚟嘅物业嘅价值呢才能够体验到嘅。好啦，前面嘅讲解呢就嚟到呢一度啦。既然今次条影片呢係俾大家睇返呢个街市粤丰嘅收楼验楼嘅，咁而家我哋呢就马上交俾验楼师同大家讲解一下喺呢个单位里面发现到个问题到底係点啦。另外提一提大家，由于呢个项目呢从来都冇航拍画面嘅，因为呢个区域呢係禁飞航拍机嘅，所以我哋今次呢一个单位部分嘅窗户啊等等呢都能够望到外面嘅山景。咁如果本身你都有兴趣了解埋街市粤丰望到的一些高层景观到底是怎样呢，这套单位里面也都可以看到的。那现在我们马上交给验楼师和大家讲讲。先生啊，你好，现在我们也验完这套三房两厅两卫的业主单位了，接下来就麻烦你跟我们讲解一下这个房子的验货情况。好的，首先从入户门开始，这个入户门呢它是做了一个保护的，所以整体佢都唔会有啲咩问题，就不会有刮花这些情况。系冇错，仲有前后都做好保护嘅，保护膜都冇撕。好。好，跟住之后成个门框睇上去咧，都系冇刮黑、冇刮花、冇碰撞，都系冇问题嘅。就保护得比较好。系啦，咁你好似我哋入到玄关呢个位咧，一个问题就系呢个天花咧做一点点嘅，佢呢个点点咧就系回南天嘅时候咧会有啲发霉嘅霉点，跟住之后就印咗喺度啦。它点得好尖，好尖的，点得比较均匀。咁到时咧，佢整嘅话咧，就要将呢个铲开佢，直接补嗰个泥子，再上漆就 OK 啦。哦，那就是说，其实问题是不大的。系呢个问题唔大。跟住玄关咗个好似呢啲墙面嘅泥子不平啦，啊突咗粒壁出嚟嘅，同埋呢啲烂咗嘅地方啦，呢度都系啦，破损嘅位置啦。到时候这些要补的，就其实跟天花、天花一样。系系冇错，同天花一样。咁好似呢度。下面呢個位置咧就比較嚴重啲啦，佢呢度會有啲反潮啊，即係原本呢個地面係有水嘅，跟住咧時間長咗都有啲水氣往上走，就變成咗個反潮。咁呢個情況就要整改嘅話咧，就將呢啲全部反潮位置鏟開佢，重新鋪灰批灰，再上油漆就 OK 啦。哦，明白明白。OK。咁跟住我哋睇下餐廳呢邊先啦。同樣嘅，佢牆面嘅。下边位置，下面这一条也是，都是反潮，同啱啱玄关系一样嘅。它会有一个反潮，会有一个印记。冇错，嗰啲就系水印位。拍还是拍得清楚的。系啦。咁同埋好似呢啲墙面上面嘅污染啦，加上佢隔篱呢度都会有啲泥渍不平啦，啲批灰啦，已经起咗边啦，污起咗啦。同埋睇一睇个景先啦，个景都唔错嘅。包括呢个门框上面有一条细嘅裂纹嘅。OK， 都差不多是墙壁，都是一样的问题。系，冇错，墙面都有问题。咁我哋睇翻厨房，厨房呢度咧就一块墙砖系空鼓嘅，系底面呢一块。就只有这一块。系，就呢一块。哇，即系佢呢块空得个声音都几清脆嘅。很清楚。跟住咧，同埋呢啲柜门咧，佢关嘅时候咧，会同隔篱嗰个门碰撞。哦，就是这个叶没有调好。系啦系啦，呢边都一样嘅。这边也是，并有差别。系啦。OK。OK， 同埋呢个插座面板咧，其实佢成个柜开咗出嚟嘅。那到时候这个就打开重装还是？系啊，打开重新装翻佢就得噶啦。重新装好佢。咁我哋睇翻厅呢度啦，厅都一样嘅，墙面都系反潮比较高。哦，就这一条也都是。系啦，一条反潮。跟住呢边咧就系
吊顶嘅有啲煤点污染啦。哦，就跟刚才刚门入来的那些都是一样的，都是一点一点的。系嘅，系嘅。咁跟住就系呢度，呢、這个推拉门咧，就唔系去到呢度咧，就唔系几好推啦，比较紧。咁跟住又上唔到锁，你睇，系上唔到锁嘅。哦，那它这个的话，到时候是应该要调哪里呢？应该调翻呢个门，要将呢个门调翻过嚟啲，因为你睇下嗰个位置棘住呢度。我哋喺呢度睇过去咧，佢系等于系拉唔晒过嚟嘅。哦，这边这边，系、用力啲先得。明白。嗯，好，咁我哋睇翻呢个阳台。咁呢个阳台咧，佢有个问题就系呢个位置会有啲积水，呢、这个位置容易积水，佢坡度唔够嘅。那到时候啊，你有啲水咁样踢翻过去。佢是自己流翻翻嚟。哦，对对，还会再自己回流回来。系啦系啦。那到时候如果说要处理这个的话，是开发商他们这边会需要怎么？系开发商净话咧，要将呢啲地砖全部打开佢，跟住之后填高，再重新铺翻砖就 OK 啦。即系令到啲水唔好积喺呢个位置，哦、向地楼嗰边走就 OK。因为地楼是在那边。系啊，冇错，佢两边话就得一个地楼啫。哦，明白。嗯、好，咁我哋嚟翻呢个房间，呢、这个房间系左边嘅房间嚟嘅。咁、呢個房間咧又係牆面會有反潮咧一樣嘅，哦，都是一樣的問題。嗯，係咁，佢呢個比較嚴重就係呢個木地板唔平，呢、這個位置會好高，行過嚟嘅時候呢個係高嘅。直接拍的話，影嘅話係影唔出。直接拍的話是可能拍不怎麼清楚，但是如果說直接走在上面的話，就會感覺這邊明顯會比那邊高，係冇錯。你行過嚟嘅話咧，就好似咁樣向上行。對對，就慢慢的感覺往上走。係啦係啦，有個小坡度喺度。那到時候這一塊也是要需要重新拆開咯。係啊，佢成個木地板要全部鏟開佢，跟住重新做地面找平，跟住之後再鋪翻木地板就 OK 啦。哦，明白明白。係。咁、同樣牆面有一啲小問題。牆面這些貼紙都是跟廳那些都是差唔多。係啦係啦，冇錯。OK OK， 咁我哋出翻呢邊就係啱啱個過渡。咁過咗樣啦，就天花同樣嘅問題啦，也是一樣，係啊，同埋反潮啦，都一樣嘅啫。可以，我們看一下這個工位，工位有什麼問題呢？衛生間首先呢個門關咗咧，會比較咩嘅？比較大嗰個縫，我哋關咗之後，你睇到啊，好似你關開之後，呢條縫係比較明顯嘅，即係手指尾都攝得入去。哦，好闊呢個縫。缝会大一点，但是使用起来会不会说有什么影响吗？如果密闭不好的话，可能就不是很隔音咯。哦，就比较隔音就会比较差一点，嗯、是吧？系啦。哦，那锁这些是可以正常锁系正常用到嘅，系正常锁到。哦。跟住同埋呢度块墙砖系空嘅，呢个。哦，是空鼓的。呢啲系实啲嘅。那它这些水地漏啊，这些地漏系正常排水吧？系冇错，正常用。马桶啊，呢啲洗手盆排水都是正常的。系啦，咁我哋睇翻呢边呢个房间，呢、这个右手边嘅房间咧就呢、这个门同厕所门一样啊，关口之后系会比较明显啲嘅嗰个缝啊，好明显。哦，都是会比较明显。系啊，你睇下呢度咁阔噶嘛。而且上面好像宽一点，下面好像窄啲，下面会比较窄啲。对对对。好，跟住之后同埋你睇下墙面呢度啲污染啦。黑点也是一样的。跟住呢度会有条咁长嘅裂纹啦，条细细嘅裂纹。我们看一下刮花嘅，系啦。好，看一下景观先。这个其实就跟刚才的吃饭的地方是一个景观。系啊，呢个景观同食饭嗰个景系差唔多。OK， 咁我哋睇翻主人房。張房咧呢度你睇下，佢門框呢度係缺咗一截嘅，嗱呢一截。哦，但係佢這個應該補色不行了吧？應該要換了吧？這裡可以補色嘅，用翻呢個漆去色去補啊。哦，補色也是一樣可以的。補得到，一換嘅話就比較麻煩，唔建議換。同埋門咧都一樣嘅，關口就係比較開嗰條縫。哦，全部都是。系啊，你上面阔嘅，下面又窄嘅，一样。上面那个角，还有下面就很明显，肉眼直接看。系啦，咁好似墙面嘅呢啲泥质不平啦，都会有嘅。咁你看景观。咁睇翻呢個吊頂，同樣嘅都係會有啲霉點喺度嘅。
咁主人房嘅洗手管咧，洗手间咧呢个就漏水，个管系未拧好嘅，导致到会漏水。它就是这个位置没有弄好，系可以帮我们尝试一下。OK。哦，渗水出来了。那到时候如果说这一个位置拧紧一点，他用手是不是可能直接用手可能拧咧，仲未拧得咁。需要用工具是吧？需要用工具贴住下面咁样去拧就会比较好啲。那这个到时候就让工程那边弄一下，就问题比较不大。那其他那一些呢？其他冇问题，呢、这个卫生间冇长砖嘅空管。哦，就是这些都是正常。其他正常用嘅。OK，OK， 好，谢谢。咁今次咧呢一个街市粤丰嘅收楼验楼咧嚟到呢一度，正如我哋喺片头有讲过，街少业现时嘅情况咧，的确系比较严峻啲。不过我哋并唔希望咧佢未来其他嘅项目咧真系去到交唔到楼嘅一个阶段啊等等嘅。我哋系期望咧佢未来啊陆陆续续其他嘅项目陆陆续续地咧都系能够如期收楼，包括头先提过嘅大顺新都会。都希望佢咧最後係可以俾到嗰個業主完成網簽同埋收樓嘅。始終現時國內有唔少嘅房企的而且確面臨一啲困境啦，政府咧亦都逐步咧去幫緊佢哋。但若然你想喺現時呢一個時勢之下，希望撈底尋寶嘅，咁梗係要盡量避險，揀一啲完全喺收樓啊、質量上冇問題嘅發展商啦。今集的内容就来到这里，若然有什么意见要发表的，欢迎留言跟大家讲讲，下条影片再见。士哥兄弟这条频道和团队一直以来都在你大湾区置业的道路上提供最全面最贴心的服务，除此之外我们也都会为你分析各个户型的优缺点风险因素，无论是购买前的咨询和分析以及购买后的回款签约，我们都可以承诺全程跟进，以及将来的收楼及协助办理各项证件文件等等，确保给你最贴心的售后服务，成为你置业道路上的得力助手。如果任何的查询都欢迎你可以电话先联络我们，我哋承诺一定会尽快提供阁下所需嘅资料同埋解答你嘅疑问。我哋期望为每一位观众客户寻得最理想嘅安乐窝，以至系投资物业。如果仲未订阅我哋自家兄弟频道嘅，可以而家订阅埋，按埋隔篱个钟仔，咁就唔会错过我哋任何嘅影片啦。下条影片见，拜拜。